Hello， 各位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日新社，我是小东啊。最近在考虑买一辆可以城市代步的车，人在深圳啊，摇不到号，只能搞绿牌。而且原来就有蓝牌车，对拍卖蓝牌好像也没什么动力。到这里就进入到一个新能源车选择区间里，绿牌车又包含纯电、插电混动，还有什么增程式电动车这种不同类的提法，都归到混动当中去。这几天简单做了些调研，把自己的想法跟大家扯扯，有什么不对的或者是思维误区，请大家能够帮助辅正啊。最基本的，如果我去对比这些车的性能、豪华感、内饰、续航里程之类的，我会很累，而且没有必要。首先搞清楚自己的需求，我有几样核心的需求。第一， NVH 要做得好一些，个人喜欢听东西，不是音乐，像声评书或者是读书之类的，对车厢内的噪音控制要有谱，太差的上了高速风噪胎噪，尤其是那些电机噪音，类似那种啸叫，不是说这车就不能开了，而是说长时间使用会膈应。 NVH 是一个系统工程，什么底盘、轮胎、悬挂、电机噪音、风噪这些控制都算。第二是舒适，不求什么航空座椅之类的舒适，而是能在价位合适的情况下，当然越舒适越好呗。这个指标其实是对其余两条要求都有影响，涉及到舒适，特斯拉的玻璃顶之类的在深圳这种地方还是比较让人害怕的。其中一个最重要的是通风座椅，这个东西不提南方不南方的，实在是没有就太难受，长途开过的人应该都知道。第三呢是自适应巡航，人家的现在都说是 L2 L3 呢，你这土鳖自适应巡航，哪个车现在没有这东西呢？这东西不仅得有，还得好用。特斯拉全系标配自适应巡航，未来的话可以选一万多的那个配置，不需要好几万去搞那个还没成型的自动驾驶。特别喜欢38号兄弟那句话，叫做我辛苦学习驾驶技术考来的驾照，凭什么交给你自动驾驶呢？小东呢是深以为然，现阶段呢还是不希望把自己的命运交给自动驾驶，那些个便利和一次性的风险比起来不值一提。 OK， 说到这儿其实就好选多了，预算30万，剩下的车不多，车展逛了一圈，能入眼的也就 Model 3、 未来 EC6 或者 ES6、 比亚迪汉，能同时满足三个需求的也就是未来和比亚迪了。Model 3有自己的解决方式，就是远程开启空调，这个乍一看可以解决通风座椅的问题，但是其实稍微长途驾驶的舒适性仍然无法比拟，虽然降价降得很有吸引力，但是想想还是算了。至于为什么最后把汉排除掉，因为是空间，个人倾向于一个 SUV， 和个人的情况有关系，已经有一辆轿车，不再需要另外一辆轿车了，近郊旅行还是比较喜欢露营的情况下，就需要稍微大一点的车，装载能力稍微强一点。需要和大家强调一下，所有这些内容都是根据个人需求来进行匹配的，就是聊聊我自己匹配的方法，脱离了个人需求就没什么意义。鉴于现在电车很多短板，也可能会考虑5万左右去拍一个牌照去买车，那这样选择可能会更多一些，可以本田丰田的混动，也可以入门像雷克萨斯或者宝马的混动的系列，或者是搞一个大一些的 MPV， 倒腾倒腾可以玩了。这就是为什么如果我选电车的话会更倾向于未来，这几项理由不知道大家有什么看法，可以一起聊聊。确定购买之前还会继续跟进吧，买这么个玩意儿还是需要有更多的考量在其中。 OK， 这就是本期的日新社，我是小东，青山不改绿水长流，咱们下期见。